摆成火山形状，火山点起来，再来一个。吃排骨喽！天气暖和了，咱们买了一整山猪排骨，咱们今天做火山排骨。排骨分开，把咱们的金排洗一洗，夹面把血水洗一洗，换上清水，再冲洗一遍，把面粉、血水冲洗干净。切点葱姜，再准备点辣椒、花椒、咸叶、栀子、八角、桂皮。锅里多倒点油，油热，把猪排炸一下。炸上色捞出来，锅里留点油，放上冰糖和糖水，放上葱姜，准备好的馅料，花点酒，生老抽子，盐。来上一碗我们熬好的老卤，炸好的排骨下上，火加旺卤排骨，排骨卤好了，出锅。简单给排骨摆个盘，摆成火山形状。好嘞，倒上高度白酒，火山点起来，火山着起来了。来，火山排骨，吃起来。这个菜也太猛了吧！哎呀，这好吃啊，一股酒香味。这不是还能这样吃吗？没吃过吧你？还有酒香味的。香哦，香，还有那个排骨焦焦的那种感觉，焦香味那是。
再来一个。哎呀，这才叫个热热乎乎。交香交香。美，美就扛。还第一次这样吃排骨，真的这个做法太新颖了。咱们这叫吃火伤。这脆骨也好。手这火山吃肉，俺是第一次。干净吧？这表皮都烤脆啊，更香了。这排骨应该起个名字叫火焰山排骨。火着完了，排骨也吃完了。吃个米，这还有。吃个米，来口菜。